让我们接下来有请硬糖少女303带来《硬要赢》，欢迎。谢谢硬糖少女303带来的硬要赢，谢谢。接下来我宣布第三届超新星运动会正式开幕，请我们所有的运动员们稍作调整和休息，为接下来即将到来的竞赛单元做最后的冲刺和准备，也预祝我们每一位运动员都能赛出好成绩，注意保护好自己，享受每一场。